好，这里是白白。今天我们来拆玩 Toys 家的新品，迪士尼公主甜品系列的冥盒，还有上次玩寄过来的月饼节礼物，包装也超好看。因为是冥盒，所以只有6个基础款，没有隐藏。乐佩公主一袭紫色的小裙子，坐在一个茶杯里，最羡慕的还是她这瀑布一样的长发。白雪公主，既然是白雪公主，就坐在苹果派上，这透明的果酱看着太诱人了。茉莉公主俏皮的掐着小腰，在冰淇淋上面挤果酱，看着挺好吃的。不过这果酱咱是不是挤太多了？贝尔公主，贝尔的高贵气质确实很适合马卡龙哎。呀，我最爱的美人鱼艾丽尔公主，哇，我宣布她是公主里面的第1名。俏皮的鱼尾和海盐冰淇淋也太相搭了吧！要是这鱼尾不挡脸就更完美了。最后一个当然是仙蒂公主喽，哇，瞅瞅这果酱加的，高到公主需要翘脚才能爬上去。最后来看一下这个月饼礼盒，一张说明书告诉你怎么把它们拼好，我们给它拼一下。哇，感觉关节还不老少，好像是这样玩的，我也不确定，到时候你们可以帮我看看。而且它还有3组手势可以玩，然后就是不同口味的月饼啦，一起来吃一个巧克力味的。嘿，又是快乐山的一天，那我们下个视频再见吧，拜了个拜。